小的住海地标。这里是爱情的圣地，山顶的海棠雕像与海上的渔女遥遥相望。人们都说来石景山顶感悟渔女和海棠的爱情传说，在这里许下海誓山盟，锁上同心锁，是历年来情侣们约定的仪式。从山顶春花灯直到盛夏，随心布局，刺激能量，是年轻人的首选。景山花道则是世界首条投入商业运行的弯轨式花道，现采用德国进口新生代产品，全长1025米，高长110米，行增720度双层盘旋道，刺激紧张的弯道设计，让游客们直呼过瘾。同时，涡流减速系统又让安全性更有保障。春花车与林间穿梭，潇洒乘风，蜿蜒跌宕，感受心跳的加速。在夕阳黄昏之际。